走了，战斗情况。 司令部命令我们要派人去敌后营救一名被俘的战士。许部两郎到。这次任务，于可以不参加。我叫小庄，是个自由职业者。从戏剧学院导演系毕业以后，我就这么混着。在我上大学以前的日子，好像不是这样的。那个时候，我在特种部队，好像我还是个很勇敢的战士。不过我已经记不清了，或者不想去记清。 如果非要给我安一个社会身份，我是个副导演。如果你走在这个城市的南太平庄大街上，扔出一块砖头能砸10个人的话，9个都有可能是副导演，还有一个是执行导演。来，兵士睡着的腿，第5场4镜，预备，开始。你想打我，兄弟们上！好。 过，录音 OK， 好，开饭了，开饭，来开饭，好了，开饭了，哎，快，帮我伺候小祖宗，祖宗们去拿饭啊，那边去，在这边，哎，把水给胡导送去，有点眼力劲儿，导演组的人了，快，这说点好话我行，这伺候人呢，我是干不来。哎呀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是片博格庄啊？ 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咱们这是刚毕业，别着急，慢慢来啊！你看我，考戏剧学院之前，在剧团就干了8年，光定平台就定了3年。谢了。你小子走哪儿都不忘了泡妞啊？怎么着，一来就想泡啊？听我的。 别着急，慢慢来。你看着啊，快得很。后面胡同，我等你。你以为你谁呀？快点啊，时间不多。不来吗？跑！哎呀，好了，不闹！谁跟你闹了？啊，走了，不走，这环境多好啊，还有人唱歌。
很多年后的某天，我在这个城市的某个角落，我和我的班长老炮重逢了。我是一个被人称作自由职业者的文化流浪汉，我的班长是一个民工。班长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。兔崽子，你的头发怎么跟女人一样长啊？走，我请你吃饭啊！什么走啊？哎呀，走吧。他和别的民工不同，就是在想不对的时候扛扛原木。壮儿，够了，够了，你别管，你坐好，今天你听我的。这场面太大了，你这不大啊，一点都不大。小庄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开工了。这没你事儿，滚蛋！壮儿，你不该这么对你女朋友。来，班长，我敬你。这辈就为了我们一起走过的那些日子，干一杯。你电话。今天谁也别想打扰我。来，班长，这走。哎，好。哎呀，说说你吧，你怎么不在部队了啊？现在弄成这样。不是，我没别的意思，我是说，你怎么也应该干到1级军士长啊？我前几年家里出了点事儿，然后去年就复员了。哎，咱不说这个。哎，这过去这么些年了，你也不知道回去看看我们，大家可想你了。我不敢回去。我不敢去想过去的那些事儿。我不敢想起你们。说实话，我是硬逼着自己不去想，但我还是忘不了。我忘不了爬过的每一道悬崖，走过的每一个村庄，踢过的每一个正步，打过的每一颗子弹。我永远也忘不了我们兄弟在一起患难与共的那些日子。我永远也忘不了他。壮儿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了。啊，来，再陪我喝一个。少喝点。就别为了他。哎，你少喝点，别喝了。服务员，再来瓶酒。吃点。我说你小子疯了吧？怎么在这儿呢？来，正好是导，来坐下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一起喝点。来来来，哎呀，喝什么喝呀？现场导演都急了，开机拍戏，你副导演不在。走，壮儿，你赶紧跟我走。你不能走，你坐下。你不能走，你坐下。我说你小子成心的，是不是？为了让你进组，我费多大劲儿啊！啊，赶紧的！你现在撂挑子，你不是害我吗？快！你先回去工作啊！那你等我，那你等我啊！你等我。好，我等你，我等你。等我。哎。
对不起啊，胡导。你不是戏剧学院导演系毕业的大导演吗？跟我说什么对不起啊？不干了。他人呢？走了。什么时候走的？你刚走他就走了。我还没结账呢，你怎么能让他走呢？他结了，我干嘛不让他走啊？哎，等会儿，让我把这个交给你。我走了，不要走。现在我们不是一个世界。你曾经的班长，老炮。老炮的突然出现，勾起了我不想回忆的往事。我以为我已经忘了，但是我没有。小壮，我是你爸，你都毕业了，到底什么打算呢？你不能一直都这么混呢。你看看你那高中同学，人家都当孩子爹了，再看看你，以后怎么办呢？哎。
最后一颗子弹留给我，我不能忘却的军中回忆。只有在黑暗的夜里，他们还能陪伴着我。这是一个很长的故事，一时间我不知道该从哪里讲起。我想我应该从他讲起。他是谁？老炮，我当兵路上的引路人，我的生死兄弟，所有铁和血的回忆，都应该从他讲起。很多年后，当我开始重新写这段生活的时候，我才突然发现，原来我的人生由2个完全不相干的部分组成：戏剧学院导演系和中国陆军特种部队。这2个部分矛盾有机结合在我的灵魂当中，成为今天我的精神世界的全部，也对我未来的人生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那个兵，你，就说你呢，你看谁呢你？那个兵，就说你呢。我刚才叫你，你听见了吗？你没跟我说话呀？你老喊那个兵那个兵，我有名字啊，我以为你叫那么多兵，我哪知道你叫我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庄严。你呢？叫班长。啊，班长，我记住了。庄严，这名好记，你就叫我小庄吧。我记住你。吃个苹果。我叫陈喜娃，山东人。你呢？我叫庄严，你就叫我小庄吧。啊，小庄。哎，跟你们说，咱们这次写的刑名里边有个在校大学生，哎，他还是戏剧学院导演系，搞艺术的。哼，哪个呀？那边，别那么心事重重的了，想啥呢你？我在想我干嘛来的，你说？城里的吧？高中刚毕业？我都上大1了，高中。你是大学生？啊，我戏剧学院的。那你过来当兵干什么？跟你说不清，改天吧，有机会我讲给你听。你吃苹果啊，吃苹果。我这还有，你这不够的话，我这还有。看着它我就吃不下去。我不爱看，不。全部下车！行，到地方了啊，走。
新兵同志们，大家安静。下面我们开始选兵。不许说话。下面我们开始选兵。点到名的同志打到，然后去那边找班长报到。听明白没有？都听明白了没有？李班长，到。你先来。是。笑一个，笑。出来。我很好笑吗？出来。出来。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：如果要是上了战场，你们有人愿意为我挡子弹吗？可是，只要你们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的一员，我就愿意为你们在战场上挡子弹。在新兵连结束的时候，他的这句话成为了我本能的一种反应。在战场上，只要你穿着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军装，我会为了你去挡子弹，不管我认不认识你。知道我为什么要选你们吗？因为你们每一个人都是熊人。报告，班长，还没开始训练呢，你咋知道我们就是熊人呢？不错，还知道喊报告。爷爷当过八路，俺爹也当兵了。我出来之前，俺爹吩咐过我，一定。军人家庭啊。啊。可是我批准你说话了吗？我批准你说话了吗？没有。由于这个兵，你叫什么来着？陈喜娃。陈喜娃。由于这个兵陈喜娃，你们所有人今天都要受罚。全体都有，5公里准备，全体向右转，踏步走。足足6000米。老炮万万没有想到，在我童年和少年时代，我几乎每天都会完成穿过整个城市的越野跑。所跑的距离已经远远超过了在部队的训练。就这样，我超过了老炮。站住！加油！我要这个兵的资料。
45分钟。还有认熊的吗？认熊的出列。没有啊？都觉得自己是硬汉。错了，你们都是熊人，连熊人都不如。报告，认熊了，出列。报告，我不是认熊，我是想问班长一个问题。讲，如果我们是熊人，那您是什么？熊人班长。你觉着很好笑吗？全体都有。君子一小时，准备！太不人道了！站住！你说什么？我说不人道。我们是来当兵的，不是来受虐的。人道？对，不人道。为什么别的班站军姿半个小时就可以，我们班非要站到晕倒才行？那我告诉你为什么？因为你是我手下的新兵。全体都有。100个俯卧撑，准备！报告，你为什么要罚他们？你们是一个集体，一个人犯错，全体都要受罚。就是因为你是个熊人犯错，所以他们才会受罚。你现在有2个选择：一，滚蛋，他们继续受罚；二，你回到这个队伍当中，和他们一起受罚。特巴团的生存法则第1条：你们现在已经不是老百姓，而是战士，所以别在班长面前提人道2个字。哎，叔，你起来，你先起来啊！你一会儿班长进来了，我起不来了。你现在就是拿枪逼着我也起不来。咱们这个班长啊，就是个变态。你瞧别的班班长，对自己兄弟都很好，就他是想往死了练咱们班。不，哎，不练。不是你小点声啊！你起来，你别让人听见你。王八蛋才怕床根呢！哎呀，主儿，俺娘说的好啊，这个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对不对？你说他万一进来了，对不对？这受连累的还是咱这帮兄弟吗？不是吗？管不了了，还真不行了。去！这床是怎么回事？报告，这我躺的，你躺的，谁让你躺的？条例你不知道吗？这床不就是让人睡觉的吗？谁让你现在睡的？我累了，我想躺会儿。你累了？他们不知道累吗？啊？全体门口集合。再来1个5公里。班长，马上要开饭了。就你知道吃。今天我让你们知道，军队的饭不是白吃的。门口集合。没事，没事。走了。
许八，到。我问你们个问题啊，军队是什么？那个你说报，军队是什么？不知道。我告诉你们，军队就是钢铁打造出来的纪律部队。你看看你们这帮雄兵，像你们这样能打败侵略者吗？都是饭桶，一天到晚就知道吃，净浪费粮食。啊，一些同志啊，没事了还唧唧歪歪的在下面，你唧歪什么？你唧歪啊？我看你们还是不累，是不是？不累啊？你马上5公里越野啊，出发！报告，出去！是我一个人的错，我愿意自己受罚。我说过什么？一个人犯错，全班都要受罚。我愿意自己受罚。全班一共9个人，每人5公里，我一个人跑完45公里。你这算什么？个人英雄主义啊！这是一个集体。报告班长，请您批准。我不想连累我的兄弟们。行，啊！你既然提出这样的要求，我也不反对啊。你一个人愿意跑是吧？转眼，走，去。其他同志都有，马上解散，准备开饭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解散！还愣着干啥呀？走啊！在那一瞬间，我感到一种前所未有过的感动，似乎一切的苦和累都变成了享受。如果说军队有什么是值得怀念的，那么和战友曾经同甘共苦的青春，就是一生最难忘的回忆。把你们手里的水倒掉。倒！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在战场上淋的就不是这个雨了，到时候你们淋的就是子弹雨、炮弹雨。什么时候把你们这些饭盒里的水接满了，什么时候再开饭。整个一个暴君！要是知道我连饭都吃不上，我非哭不可。行了，别哭了，受不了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报告，连长，这是1排的训练计划，放在我桌上。是。看什么呢？我说你真有闲心呐！新兵哭鼻子有什么好看的？有个兵没哭。
看上那个刺头兵了？刺头兵，调教好了，会是一把锐利的好刀。他们说的一点都不错，你呀，就是个兵痴。别哭了，哭管休用。都已经这样了，让那个山炮瞧不起。来，咱们唱歌。团结就是力量，预备起！团结就是力量，团结就是力量，这力量是天，这力量是钢，比天还硬，比钢还强，向着法西斯的开火，把一切不平中的制度自我。向着太阳，向着自由，向着新中国，发出万丈光芒。唱得不错，小庄，走，把你的水倒掉。其余的人进去吃饭。知道为什么让你把水倒掉？因为你违反了队列纪律，所以你一个人就要受到惩罚。其余的人进去吃饭。你什么时候把水灌满，什么时候自行解散。别他妈抢！别抢！别抢！给小赵留一个。吃点吧。你先吃点吧，你不差那么点了。那个山炮已经走了，走远了，他看不见。你先吃点吧。完了，完了！集合！现在接到上级的命令，有敌特分子潜入我营区后山，企图要窃取我们的情报。现在我命令我新兵一班去后山搜索特务。大家有没有信心啊？有没有信心？有！把你们手里的东西全部扔掉。全体都有，目标后山，向右转，全速前进，跑步走。